法国籍艺人法比欧18号在脸书公开老婆怀孕喜讯，宣布在四个月就要当爸爸了。昨天发文感谢大家的祝福，难得公开老婆的正面照，表示未来准妈妈很健康，还开玩笑的说爸爸的肚子好像比妈妈大，透露老婆已经知道性别，但自己还不想知道。小两口都很期待宝宝的降临。法比欧19号晒出胎儿的超音波照，可以看到高挺鼻子及唇形线条。法比欧还举办投票活动，让粉丝们猜猜看胎儿的性别，结果大部分的网友都猜是男孩。法比欧和老婆日前回法国探望家人，与家人一起开露营车旅行，还去了土耳其拍摄婚纱照，相当浪漫。